公元225年，诸葛亮南征。传说为了平息叛乱，诸葛亮曾向夷人居住的悬崖峭壁射箭威慑，迫使夷人臣服。2002年，一位名叫罗侃的摄影师在四川省延边县的悬崖峭壁上拍到了这样一组照片。据说照片上的这些竹箭就是当年诸葛亮南征时留下的，当地人叫它孔明箭。这难道真的是孔明神箭吗？如果是，竹箭为什么数千年而不腐？2009年5月，我们走遍中国摄制组前往延边县。延边位于四川和云南交界处，雅砻江和金沙江再次交汇，这里自古以来就是游牧民族的栖息地。至今这里仍然生活着藏族、彝族、傈僳族等多个少数民族。这一天我们来到距离延边县城100多公里处的强盛乡。爷爷在什么地方呀？在下边的，下边的那个矮子上。啊，在下面的矮子上。哦，下面的。哦，你什么时候看到过的？我们弄过的时候就看到过的。哦。两根他弄家插在的。当时就是这些老人就是告诉你那个东西是什么吗？这个，他们就说以前是诸葛亮射的，弄过说的射的箭。小伙子告诉我们，村里的人习惯地把有孔明箭的地方叫做打箭岩。在他的带领下，我们寻找孔明箭的过程意外的顺利。半个多小时之后，我们果真来到传说中的打箭岩。在什么位置啊？这样啊，就这个位置啊。哦，就这里啊。但是我还是看不见啊。你上面点点，嘴面点，上面点，就上来一个叉叉。小小的方向子就看到它，就是咋的？想整它了又高得很，整不住噻。然而，因为距离太远，我们并没有看到他们描述的孔明箭。我们只能贴着岩壁，尽量靠近插有竹箭的地方。在村民们反复的引导之下，我们在镜头里终于看到了他们描述的孔明箭。为了看清箭的质地，我们把镜头推到最大，镜头里面的竹箭的纹理仍然清晰可见。如果真的是孔明箭，那么它为何历经千年而不腐呢？听老的传说，就讲这个山上的这些几百种药草，用这个药草的这个熬的这个药水弄过来煮的，煮了就它长期它都不烂，就是药。村民果真在岩上找到一种据说可以消炎防腐的草药。这叫什么？艾黄，叫艾黄连那个。啊，上边新艾子上还是多。哦，小艾子上特别多。哦。我们对于村民们的说法半信半疑。令我们疑惑不解的是，我们发现箭的尾端远远高于嵌入岩石的部位。按照力学原理，射箭的位置应该高于这里。我们环顾周围的山脉，发现距离最近的山远远低于打箭岩。那么这些竹箭是在什么地方射上去的呢？正在附近劳作的村民对于我们的疑惑说法不一。那些老祖宗他就说是腾云驾雾，会以前的那个孔明会腾云驾雾在那里。那么他们是不是当年著名的诸葛弩所为呢？据史料记载，诸葛亮发明了一种连弩，每次可以连续发射十支箭。由于是诸葛亮发明的，所以叫诸葛弩。它还有一个可怕的名字，叫做崔山弩。据说魏国战将张合就是丧生在崔山弩下，他至死也无法相信世上竟有如此凶猛的武器。但可惜的是，诸葛弩早已失传。有人也根据想象绘制出了所谓的连弩图，但都很牵强，无法付诸实施。2004年，走遍中国摄制组在汉中意外地找到了复原的诸葛弩。这个叫李希勇的人破解了这个千年之谜。
塔夫园的莲弩被专家们一致认为最接近于历史原貌。我们在他的现场表演中发现，他竟然和现代化的机枪原理相同。2009年放映的大片《赤壁》中就艺术地再现了连环弩的威力。然而，从李希勇当时的试验射程推断，今天复原的连发弩在射程上很难达到从打箭沿到最近的山头之间的距离。事实上，当我们尝试用摄像机镜头观察这些所谓的孔明箭，发现它与中国古代的竹箭却大不相同。那么，是谁，为什么把这些竹片插到了岩石当中呢？翻开当地的典籍，我们发现，延边一直是多个少数民族的聚集之地。其中的傈僳族不仅是延边最早的土著人，而且以善于使用弓弩狩猎而著称。他们世代生活在高山密林当中，为数不多的山坡地种植的玉米土豆无法满足他们基本的温饱，他们就采集树上的果实，捕猎山中的禽兽为生，游猎成为傈僳族主要的生存方式。那么岩壁上的这些竹箭会不会与他们有关？走进傈僳族村寨，我们常常被羊群挡住去路。当地人告诉我们，现在傈僳族的生产方式已经发生很多变化，养羊的人家很多。正在放羊的年轻的羊倌引起我们的兴趣，他手里挥舞的究竟是什么东西呢？哎，打秧子的。打秧子的。面对我们的摄像机，小伙子显得有些不大自在。陪同我们的工作人员用当地的傈僳族语告诉他我们的想法。这是我公交给我的。你公交给你的。小伙子告诉我们，这叫抛屎袋，它是傈僳族祖祖辈辈流传下来的一种放牧时必备的工具。他高兴地再一次向我们展示了自己的技艺。他说，最远可以扔100多米。我们在傈僳族村寨走访的过程中发现，他们的饮食依然保留着烧烤的习惯。在他们的院落里，果然看到了史书中描述的弓弩。然而，当地人告诉我们，今天的傈僳族人生产方式已经发生巨大的变化，现在很少有人会使用弓弩了。就在我们一筹莫展的时候，陪同我们的当地的工作人员告诉我们，在湾滩有一位远近闻名的老猎人。第二天，我们就来到老猎人的家，豪华气派的住宅多少让我们感到意外。出去玩去了。后来我们得知，老猎人的四个儿子是延边最有实力的企业家。照片上的这位老人就是我们要找的老猎人古成安。老人的家人告诉我们，老人过几天才能回来。这栋房子刚刚建好的时候，老人说什么也不愿意搬进来住。后来他们只好按照老人的意愿，盖了和老人在山上住过的一模一样的房子。你们住在一起吗？他住在前面的房子，早晨起来好喂油茶吃，我在旁边。我们在老人的屋子里果真看到火塘的边上煨着的油茶，这是老人每天必须使用的正餐。在屋子一角供着的这些松木是傈僳族人用来供奉天地的，我们果真看到了挂在墙上的弹崩和弓箭。那么我们能否在老猎人那里找到答案呢？我们在老人的家里看到女人们正在缝制他们传统的民族服装。在交谈的过程中，我们得知衣服上的刺绣和花边的缝制不仅有不少讲究，它还与傈僳族失传的文字有关。古梅是老猎人的孙女，已经从苏州大学毕业，她想利用出国留学前的这段时间学一学。学起来好学吗？还是不容易。不容易。嗯，对。意思就是文字就没有遗传下来嘛，没有流传下来，所以很多东西都记载在服饰上。
我这些弯呢，这些游戏就代表我这些山啊、弯啊、路啊，些就是代表这些，这些是弯，这是弯的，那就是河流。这下边呢，就是这黄旗的这个呢，等于是代表山，代表路。我们能否在老猎人那里找到答案？在距离延边100多公里处的打箭岩上，我们会有怎样的意外的发现？请继续收看《岩见之旅》。山寨里的人告诉我们，设陷阱是傈僳族狩猎的重要手段，他们特意为我们展示了其中的诀窍。这样一踩下去，它就可以拴住我的脚。几天之后，我们再次来到了老猎人古成安的家。坐在火塘边的老人对于我们的到来显得气定神闲，在交谈中得知老人已经81岁了，家里的老妈妈特意为我们熬煮傈僳族最重要的饮食油茶。我们傈僳是就为这个油茶，从古以来就我为吃的，就离不得茶，这是我们离不得茶。哎，一天要喝几次啊？两次。爷爷，喝了这个茶有啥好呢？哦，茶为了这个嘛，因为心里有足够的话就行了。在拍摄的过程当中，老人去掉了头上的帕子，我们意外地发现老人的头顶有一缕长发。家里人告诉我们，按照傈僳族的传统，这缕头发就是老人的命根子。哎，你这个头发什么意思啊？哎，天不杀龙，天不杀。那平时也不让人碰。他就是传说以前遗留下来，他是咱们有个九级的话，就是一个魂的嘛，就意思是他是最魂的。如果你把全部刮完了的话，一个魂就没得地方住，一个人嘛，啊，鬼魂那种意思，魂。魂哦，魂哦，灵魂这种 哦你把刮完了，它就没得地方住的哟，就是所以流转的，它就来一个节气，它就来一个。令我们感到意外的是，老人说他们喝油茶的习惯居然和孔明有关。孔明你们晓得不？哦，晓得吗？孔明，孔明和人家有翻身，哦，谁走了没有翻过身，我们就在这地上没有翻身的，他就带上天空去，就是龙哥。老人告诉我们，原来的箭头已经丢失，现在的这只是他的孙子昨天为了我们的拍摄特意赶制的。尽管老人对这个新的箭头并不满意，但他还是为我们展示射箭的步骤。看着老人手中的弓箭，我们多少有些疑惑，仅靠这样的弓箭真的能打到大的猎物吗？我打箭是打鸳鸯，打鱼都打老熊。老熊有多大？哦，好，30多斤。30多斤啊？有。害怕不害怕？哦，害怕，你打不着这就熬不着了嘛。老人大概看出了我们的疑惑，他告诉我们，傈僳族弓箭的威力来自箭头。他们在打猎之前，先要从海拔近4000米的百灵山采来剧毒的草药，然后把它涂在箭头上。哦，那这个龙呢，它见血就封喉了。见血封喉啊？哦，哦，它就。有最好的就是就是三个，他就是走了的。老人的叙述证实了史书的记载。我们请当地的猎人在相距20多米的地方用弓箭射击，结果发现他的射程实在有限。那么岩壁上的竹箭究竟是何人所为呢？我们跟着拍摄孔明箭的摄影师罗侃前往龙滩的2层崖，100多公里的路程足足走了4个小时，我们被迫停了下来。能
过得可不？小哥，不知道，咱们先不去。等一下啊。嗯，等一下。哎，不要站着。我们只能突破前行。罗看告诉我们，远处的石崖就是他拍照片的地方。然而令我们意想不到的是，我们好不容易爬到半山腰，原有的小路却被荒草封死了。为了摄制组人员的安全，我们只能下去，结果我们碰到了当地方言叫活麻的草。哎呦，什么东西扎死了！哎，就是那个东西。哎呦，好痛死了！我不能抓它，我该抓哪？抓这个，抓这个。抓啊啊！这个不行不行，哎呀！对，抓在这个地方就绝对没有问题了。就这个，这个。你们下来注意啊！这个东西太疼了。哎呀，我好疼好疼！在这上。搭个板呢，疼得不得了哦。等一会儿就好了。事后我们从一位采药人那里得知，这种叫活麻的草毒性很大，羊吃多了就会在短时间内被毒死。那么究竟是什么人在如此险恶的环境中把竹片插上悬崖？两个多小时之后，我们终于爬上了崖壁。能看到见尾的就是四五十只，有望来墙的地方就全部都是插起的。当时我们果真看到了照片中的竹箭。首先是很壮观，这个，然后呢就是说觉得很奇怪，他咋个会在那时候，是哪些人把他弄上去了？这两个问题是我一直在想的问题。那么，他与地面上的近百米的高度是如何跨越的呢？当时这个我听有人说，传说这个是诸葛亮射的箭，这个我基本上不相信。但是呢，我在怀疑可能是当地的一种啥子风俗习惯。接下来的发现令我们惊喜不已，岩壁上有许多整齐排列的石孔，一些竹片仍然残留在里面，这些竹片果真是当地的黄竹。很硬的一种东西，这样子戳的，我的挨着戳的，戳进去，到头了吗？你哦，到头了，大概有这么深。哎，刘正理告诉我们，这里是云南和四川的交界处。这一带所有住的人呢，也是基本100%都傈僳出来，丧葬的一种习俗吧。他的说法就是人死后啊，还是个烧。烧了就是人的这些大胯骨啊，这些骨头，他就要捡起来，烧不过的，然后就把它用电呢，就把它挂上去，属于这种。那么从时间上来讲呢，从我们这一代隶书处基本上就是在明朝到后头严肃，都是这种，而且它向着东方，东方是太阳出来的方向，我想它是可能很有它的道理了吧。然而新的疑问又出现了。在近百米高的石崖之上，怎么就风吹不落呢？我们发现竹片的底部有很明显的粘合物，就是用灌浆的办法来解决的。可能有就是石灰，可能我们糯米这样子来灌浆。刘正理说，当地人用糯米做粘合剂，大概是从明代开始的。我们特意采集了一些粘合物，送到相关的检测部门。大建岩山下的傈僳族人家为什么在一夜之间改名换姓？现代化的监测方法能否解开千古之谜？请继续收看《岩见之谜》。傍晚，我们终于下山了。在山下的这户人家里，我们意外地看到了岩壁上的竹片。咱们古老的时候，些老人说，我家说的。他能煮啊，个毒汗呢，我家说的，肚子痛能够吃毒汗，说了了是。那么，果真有那么神奇吗？我们在相邻的山寨却听到了另外的说法。哦，历史就是最凶的那个人，就巴西就挨子，就把这个树片片就插在就挨子上，哦，就是这种，就是历史的一个传统就说这些。据史料记载，从唐朝安史之乱开始。
因为战乱，傈僳族经历了三次大的迁徙。他们渡过金沙江，在怒江流域落足。其中的一些傈僳族人继续南迁，远去缅甸、泰国、老挝。据说现在居住在延边的傈僳族就是历次迁徙之后留守的原住民。当地人告诉我们，打箭岩对面的山峰就是传说中的蛮王寨。村民告诉我们，五月是虫蛇最活跃的时候，蛮王山山高草深，我们只得打消了上去的想法。在距离蛮王寨不远处的地方，我们看到了传说中的蛮王后裔紫香长的坟墓。紫香长墓，紫香长它属于是这一带它属于傈僳族，它的这种碑这个墓呢跟我们现在就不一样。墓穴正面碑文的字迹已经风化，所幸左侧的碑文仍然清晰可辨，上面记载的是清朝同治年间来自朝廷的嘉奖封赏令。根据上面的记载，我们仍然无法判断墓主人的身份。事实上，在长达600多年的时间里，由于傈僳族不甘于受外族的统治，多次起义反抗，一直遭到统治者的追杀。那么朝廷缘何授予他们功勋呢？当地人告诉我们，墓地前面的这片空地曾经是蛮王被杀的地方。就是延边县有一个叫封十八王，由于他的也是一种抗争和这个和当时的就这个当时的土司进行这个抗争，结果后来这个被杀害过后，这个村的人都不敢再信封了，都改姓为何。带着许多疑问，我们找到了最早发现竹剑的专家叶大怀。他说这已经是很多年前的事了，他为我们找出了自己当年的记录。竹国梁没有经过延边县，竹国梁堕落地方在现在攀枝花市的那个过去雨扎拉扎。他的这一说法证实了我们之前的推断。叶大怀在长达40多年的考证当中发现，事实上早在汉武帝时期，这里就被设为大足县。在史记和其他史书当中，生活在这里的藏族、彝族、傈僳族和摩梭人等统称为卓都彝，卓人之说由此而来。这个彝族的人死了以后的话，就迁火葬，然后就在那个地方悬挂他的头骨、指骨，3年以后做服尸啊，才取消掉。这个就是他的主要葬区。叶大怀告诉我们，早在1980年，为了配合二滩水电站的建设规划，由四川省博物馆等组成的文物调查考察组，在延边的永兴、余门一带发现了5处石棺葬。令人奇怪的是，这些墓葬当中，除了几只土陶罐之外，棺内尸骨无存。那么，尸棺里的尸骨去了哪里？根据考证，尸骨的去向可能是因为延边一带多为酸性土壤，不利于骨架的保存所致。那么，我们是否可以推断，这就是为什么把尸骨挂在崖壁上的原因呢？2005年，我们走遍中国摄制组在距离延边几百公里以外的云南昭通，拍摄了放在悬崖之上的博人石棺墓葬，这与把尸骨挂在悬崖的竹片上的丧葬习俗有什么样的关联？那么从这个读音上来讲，竹和博，那么有相近的地方。那么我们这个中国这个由于民族多，发音呢它肯定不一样。那我们这个民族语言的发音和其另外一个民族发音，它都有不一样的地方，所以说经常在翻译的时候，有可能把这两个字搞混淆。我觉得从他们那个族源上讲，由于这个丧葬方式的相似，有可能是一个民族，有可能是两个族源非常亲近的民族。由于年代久远，我们无法确定这个说法的科学依据，但有一点是肯定的，就是西南地区的少数民族坚持将自己的亲人葬在绝壁之上，似乎在提醒今天的人们他们曾经的存在。化验结果终于出来了，有可能就是古墓类的，或者是其他的东西类的，这个存在。
化验结果证明了之前用糯米做粘合剂的猜测，这样的结果可以帮我们确定这一器官至少已有几百年之久。这个吐火的泥帕是傈僳族的巫师，口中念念有词的经文就是这个民族的缘起由来。他是傈僳族的医生，能药到病除，据说他们神奇的本领来自阴传。敬请收看《阴传的秘密》。